干什么都得学。您拿着我说相声吧，您看站着，您看着没什么啊，很轻松，这个轻松可了不得，在我这个内部里头可以说有千斤的重担，真的。您看这么热我不出汗，这个不光是学，还得要通过实践，多的您看这演员在台上这个汗哗哗的往下流，绝对没有角儿，您记住了。真正的武，您看武生有个高胜林，我不知道哪位您知道，演挑花车，多热的天在武汉我亲眼看见的，在台上整个的一个走鞭压马摔叉转灯鹞子翻身，多大的功夫啊，脸上一点汗没有。您再看后脊梁，整个穿的胖袄啊，拧胖袄就是里边一个棉坎肩吧，说白了拧，汗哗哗的，脸上一点没有角，我佩服，就是这是功夫，就是干什么你得学，你说我不学就会，这不可能的啊。今天我跟您说一个什么呢，就是学剃头。剃头这玩意儿得学嘛，这可了不得，这得学。那么这个剃头拿推子推剪子脚，这个看起来容易，吹风吹这个也不容易。这个吹风啊，说他们的术语叫扇，哎，你给这扇一下，扇一下就是给你吹一下。这个吹啊，这个拢的拢的，它这个得来回的晃。哎，我那回遇上一个，要不怎么现在不到这理发去了呢，搁那不动，唰，这下子我估计反正撸皮了。我回头说了一句把他逗乐了，我说同志您这给我电焊着的，你得动啊。闹了半天啊，他这眼往别人看，跟那俩人在那眼神交流呢，他把我这给忘了，这真的头发都糊了。所以打那儿我再也不吹风了，这都真事儿。我就说这个剃头学什么呢，就是学这个刀子，这是基本功，就跟我们说相声一样，报菜名啊，地理图啊，拔扇片，哎，从小一学就学这个。现在你看我们有的相声演员呢，就这段子他都不会。咱们现在有些个著名的一些相声演员啊，您让他来段报菜名，没有，都不是从小干的，都是半路下海啊，那个都不行。那个剃头也是这样，这个刀子你得会。现在有的那个理发馆发廊啊，不会刮脸儿，你这都不新鲜啊，他这搁着什么呢，电动刮脸刀，自个儿啪自个儿刮，你这有那我在家里多好呢，我上这儿干嘛去呢。哎，他现在这事儿有的都新鲜。那么我说这个剃头怎么剃呢，来了以后过去啊很少留着这个分头背头，很少，都是剃光啊，老大爷们年轻的也剃光。剃光怎么办，你得给人剃，剃怎么剃，先洗，洗透了以后再洗，打完了肥皂洗它两三遍，头发要是硬的呢洗两三遍，软一点的呢一两遍就完了。然后坐在那儿围好了那个大毛巾啊，围好了，在您这个肩膀这儿搁一个胶皮托，那是干嘛的呢，就是搁这个刮起来的头发连那个肥皂是墨是吧。这个刀子先刮这儿啊，脑门这坐客人坐这儿啊，斜着转。那么说这个学怎么办呢，上来就跟人刮，就跟人剃头，那还了得，那一天得出多少事儿啊，怎么办呢。学这个有个窍门，刚一开始的时候啊，三根棍儿猪肝都行，三根立在这儿，三根啊，这个地方掉一个什么呢，冬瓜，就是我们吃的那个冬瓜。你不说掉这个什么呢，这个冬瓜就掉在这个位置。那个冬瓜呀，我不知道哪位您注意看，上面有一层白毛白刷，对吧，拿这个刀子呢慢慢的把那个刷刮掉了，刮来刮去刮来刮去，这个冬瓜拿过来一看呢，毛一点没有了，那个刷皮儿一点没破，这手艺才出来了啊。现在您问问他们知道吗，他都不知道，我看见过。练这腿蹲裆骑马式刮，那么这个小孩呢得从小学十四五。我们以前那个楼下呢有这么一个小理发铺啊，也可以说理发馆，一家门脸后边有退身，退身是家属，两口子干的，这个四十来岁，有个小孩，小孩呢反正是结婚晚一点吧，小孩啊才两岁多一点，怎么办呢，收个小徒弟。这个小徒弟啊实际上不光来学这个理发，还学什么呢，还得每天学着买东西给他抱孩子。那
学多长时间呢？四年零这一季，这一季是三个月。为什么要学这么长时间呢？就是他在这学徒啊，学四年，管吃管住，不给钱。那么最后四年出师，那么后边这一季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一季啊，他去干活挣了钱，都得给老师，要报效老师。一季，三个月，这钱都给他，然后出师，自个儿外边干去，再挣钱是自个儿的了啊。学这个，那么这会儿呢，就找了一个小徒弟，小徒弟14岁，叫二哥，叫小二，叫惯了叫小二哥。就是每天，就是练这个，冬瓜吊在那儿。每天练，哪天呢把这个冬瓜都拉好多口，他那边没法吧，他这个刀子掌握不好，越歪一点就进去了啊。他刮着刮着呢，这个师娘啊在后边，有时候他得做饭，做饭呢一看这缺葱了，他得叫他，他说买东西呢，二哥买葱去。这二哥想买葱去，这个刀子怎么办，这么快，天热搁兜里头把肚皮拉破了怎么办，搁桌上掉地下，搁哪儿合适呢？他一想，为了省事儿，就多在那个冬瓜上了，就多上了。那多上干嘛呢？这个刀子就在那儿立着了。他去买完了葱回来，取下来，再接着刮。刚刮两下，二哥抱孩子，哎，又多上了。抱完了孩子，孩子也不扑了，又回来接着刮。二哥买米去，哎，他每天呢都得来这么几十次。这个孩子是真下功夫，学了没有半年，这个冬瓜师傅拿过来一瞧啊，好，太好了，一点皮儿都没蹭。好，二哥，师傅，刚才我看了看这个冬瓜呀、啊，刷下去了，皮儿一点没破，你要真下功夫了。是，这么着吧，来了活座，活座就是客人，来了活座啊，门口的收人，我给你找一个，你先给他剃回头看看啊。一般的呢，他得过点什么的，不过什么我不给你找。为什么呢？找他你给拉个口什么的没关系啊。师傅行，好了，你还继续刮去吧。哎，越刮越高兴，正刮着呢，师娘又喊二哥抱孩子来。哎，噗，又多少还那继续刮，刮完了回来还是继续刮。转过天是礼拜天，有位刘二爷，这刘二爷大胖子。也咱们老乡，哦，掌柜的，哎呀，你这屋里好家客人都满了，二爷您来了啊，行，我给您找座，来，给您加个椅子，您坐这儿。哎呀，这天儿这么热，二爷您是挂是剃啊？全活啊，连挂带剃，好的了。这么样，您这小侄儿啊，在我这儿学了好多日子了，谁呀？二哥嘛，啊，是是是。我打算今天呢，让他给您来剃剃啊！您看，我告诉您呐，您可是头一个财神爷。如果说给您剃的蛮好，这还算有饭了。哦，那个意思呢是拿我练练手。哎呦，不敢不敢，您了，不是拿您来练手啊，您了在这门口，这不都是老爷们儿了吗？是不是？您这看着我长起来的，是不是？这不今天呢，我是让他给您剃啊，是为什么呢？万一要是有点闪失的话呢，您能够兜着，您能够原谅。好好好，我明白这意思，没关系啊。我老往这儿来，我不剃头，我到这儿喝茶，你不要找样找的。我这对是您的。这样吧，你叫他过来，给我先洗洗头，给我剃。今儿个换别人我还不要了。好，二爷，我谢你了。二哥，过来过来，赶紧的给二爷洗头去。哎。二爷，你看，你得原谅我。我不，没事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跟二爷剃，放心大胆，拉口没事，二爷能原谅你。对了，家门口子这论起来，你这孙子辈儿，给我洗头，哗哗洗，头我满洗好了以后给擦干了，上面打上肥皂，往这一坐，二爷把眼一闭，二哥蹲当骑马式，提心吊胆，他能不害怕吗？这刀子他没从前面，从后边下来，他害怕，他不敢往前面站。蛮干净。好，十几刀子过去，转在脑门这儿了。师娘在后边不知怎么回事啊，孩子直淘气。二哥抱孩子来，哎，噗，好家伙，都菜刀子，在二爷这脑袋斜着就多进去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
这二个吓得也就傻了。掌柜的一看，哎呦，全屋子人都愣了。掌柜的一看，赶紧的找一条干毛巾，把这个刀子带起来，噗，把鞋盒先挡住了。二哥怎么回事？二哥也就傻了，站那儿捏着呆发愣，不知怎么回事啊。哎呦，好小子啊！啊，我知道了，上回他给我倒茶的时候，倒了我大褂上了，我抽他个嘴巴子。这小子好报复我，好行，你慢慢掌柜的。你把他给我叫来，我问问这怎么回事。二哥过去给二爷跪下。哎，孩子跪了，你先起来，咱把话说明白，你再跪。你先起来。小孩站着哆里哆嗦。二爷，你原谅原谅我，问你，我说二爷你得原谅我，你不您开始不说拉口，这叫口吗？这是拉的口吗？啊，呵，好好小子，那我问问你，你为嘛把刀子躲在脑袋上？孩子站着一看，二爷您不知道是这么回事儿。我开始刮冬瓜的时候吧，我刮半截吧，师娘老叫我去买东西抱孩子。你说我这个刀子搁兜里吧拉着，我搁别处不方便，所以我老把它剁在冬瓜上。我习惯了那么半年多了，我习惯成自然了。今天我拿你的脑袋当了冬瓜了已经。